吞台风经过日本冲绳，接着步步朝台湾前进。气象署预计最快7号下午2点半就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。在这2个大气的环境之下，所以未来台风会以比较偏西的方向移动。但提醒大家，在这种环境之下，只要有些微的力量，稍微方向力量有点不一样，会很敏感的，就影响到在台风经过我们北部海面，它会不会稍微靠近我们？白海豚7号穿越日本冲绳，8号到9号缓慢通过台湾北部沿海，可能擦过基隆北海岸以及新北沿岸。这段期间，虽然台风强度减弱，暴风圈将会缩小，不过气象专家提醒，白海豚脚步开始放慢。当它走到台湾的这个北部外海的时候呢，环境的矢流场的导引变得不是这么明显哦。那也因为它速度减慢，所以对于台湾的影响的时间还会再拉长。7号西半部地区已经开始飘雨，接着周末中部以北的山区可得留意豪雨以上的降雨。10号台风虽然远离，但南部山区还是不能大意。尤其是在星期天的时候，是最刚好靠近我们的时候，台风中心距离北部沿海陆地大概是300公里左右，但是那个真的暴风圈离北部沿海陆地还蛮近的。看看台风暴风侵袭几率，连江县最高来到57%，基隆市则是45%，北北桃落在32%到38%。至于台风假，以风力来说，平均风力达到7级以上，或是阵风达到10级以上，就达到放假标准。随着白海豚台风越来越靠近，民众周末想庆祝父亲节，天气状况可得多加留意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